里面找点吃的。得了，我们先给爸爸妈妈打个电话吧。爸爸妈妈，你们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孩子们，我们在上班呢，晚上才能回来。你们去冰箱里面找点吃的吧，吃完你们去游乐园玩。好的，妈妈。我去，妈妈居然允许我们去游乐园玩啊！走了，我们去吃好多好吃的。弟弟们，这可是我们家里的冰箱，我们家里的冰箱里面有好多啊！弟弟们，你们有没有觉得这个冰箱好奇怪哦？对呀，我们家的冰箱怎么变高了呀，弟弟们？这个冰箱怎么还会发出声音啊？好热好热好热！弟弟们，这个冰箱在说什么呀？他说好热，好热！我去，什么鬼啊？不管了，弟弟们，我们把这个冰箱打开，里面有好多好吃的。不是，这个冰箱怎么掰不开呀？弟弟们，过来帮姐姐！快来帮姐姐！我们一起把这个冰箱给它掰开。我又掰不开呀！我的个亲娘嘞！我们要饿死了，让我掰开！哎呦，别掰我了，别掰我了！弟弟们，我们家的冰箱怎么会说话呀？我勒个头！我们家的冰箱是不是也成精了呀？我的妈呀！妖精！妖精！快走开！快走开！我是冰箱骆驼。干啥呀？弟弟们快上楼啊！我们家的冰箱成精了，我去！我们家的冰箱变成了一只骆驼，我勒个头！他把我们的冰箱吃了！救命啊！他还把我们的零食，把我们的冰箱里的零食全吃了！你这个可恶的冰箱骆驼，把我们的冰箱还给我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不准你欺负我弟！打死你！我别打了啊！